飞。好喽，大家好，我是哥布林，今天回来我们的 X Plane。这个开头有点像机场大探索，但不是。今天我想来做一个疯狂的挑战。各位知道全球耗时最短的航班吗？是一班由 Twinner， 也就是 DHC6 直飞，从英国的维斯特雷机场飞往帕帕维斯特雷机场。对，名字就是那么接近，怪我喽。那这段航程到底有多长呢？2.7公里，这差不多是松山机场的跑道长度。至于耗时0分53秒，真的就只有0分53秒，不到一分钟。Jesus Christ！ 好了，平时是差不多80秒左右，但如果是顺风的话，速度就可以缩减到1分钟以内。你敢想象吗？连泡杯泡面的时间都不够。看完一部《反正我很闲》又怎样？也不够。那究竟有多短呢？就这样，就是这么简单，就是这么短，跟你一样短。基本上你听我讲完前面的干话以后，我们就从起飞跳到降落。这个着陆好像不是很软，但是我们今天是来破纪录的，不是来软着陆的。OK， 好，我们把风调到顺风，我们要开始破纪录了。在破纪录之前，讲几个规则：一，离地的瞬间计时开始，触地的瞬间计时结束。当时0分53秒纪录就是这样测出来的。二，着陆是要是成功的，不能因为贪图快而坠毁。离地瞬间，OK， 我们要准备进场了，空中反推。这是一个非常重的着陆 ，Jesus Christ！ 但是我们好像已经破纪录了，对不对？0分51秒破了2秒。我想以我这种把客机当军机在飞的，一定能破更快的纪录。还有，我们停下来了，所以这算是成功了。毕竟我们也没有摧毁任何东西，对吧？这里没有什么房子，还有发现用 Google 转位星云图会出现这种 Google 2020还是什么的麦田圈儿。我们来看看这整趟航班的飞行过程，基本上就是你一起飞，然后就进入最终进场的过程。OK， 这边是帕帕维斯特雷塔台的视角，我们来看看这个着陆到底有多糟。哇，早知道就不要点开这个回波了。起飞，我们好像有点脱离跑道，像我们在 King Air， 比刚刚那个 Twinner 还要快。OK, please. 哇哦，好，虽然这个着陆不是那么的安全，但是我们破纪录了，对吧？由于我们刚刚的夺命连环摔，所以螺旋桨把我们搞坏了。所以我觉得这不算吧。哇、哦、，RIP 螺旋桨，还有 RIP 乘客。Oh God， 再试一次。Rotate， 开始计时。我们好像也不用做什么收轮的动作，对不对？39秒，还不错，破40大关了。还有，我们好像弹起来了。你知道这条跑道只有400多公尺吗？所以就通融一下嘛，反正都是草地，对不对？成功了啦！早就知道不要打开这个回波。我们来选一个比较快的飞机好不好？波音737。其实波音737也算是一架机动性很好的飞机，所以它很容易让乘客晕机。希望它能够克服起飞后降落这种航班。Oh no！ 我忘记这个跑道只有400多公尺。Oh no！Oh God， 我们飞上天了，对吧？OK， 最终进境30秒，32秒，很快，这个好，这个不算，我不知道我刚才在自嗨什么，我 overrun 了。OK， 准备着陆，这次我们来一点稳的。我收回刚刚那句稳那句话，但是我们刷新的记录对不对？30秒 ，Oh my god， 只有30秒。Oh no， 这个记录又报废了。唉，我们来试试看 F4 是一架性能还不错的战机，而且速度又很快，所以希望能进入20秒大关。Oh my god， 原来 F4 需要那么长的跑道。Oh my god。再来一次，这组用尽每一寸的跑道。话说这个不是跑道吧 ？Jeez， 我们用尽每一寸的岛屿，好不好 ？Rotate， 你总算是升天了，好像在诅咒人。
What the heck? Why? 为什么 ？Triangle 300， 一样我们要用尽每一寸的岛屿。Rotate。OK， 各位知道 Triangle 300是一架机动性还不错的飞机，所以我对它有信心。等等，机场在哪？看我找不到机场哎、欸！哦哦，我看到了，再来一次，起飞，希望这次能进入二十大关。我看到机场了，好开心啊！27秒，29秒哦，跟我们触地的瞬间是29秒，进入二十大关了。但是我们现在状况有点 ，Oh my god！原来是在降落啊，不说我还以为是在翻跟斗呢，但是我们停下来嘞，所以这个记录是有效的，对吧？好，我觉得这个太不真实了，我们还是再挑战一次好不好？呀，这看起来不是一个很合理的着陆呢，我们还是回到波音737好了，我觉得波音737是最有可能突破这个记录的。 Let's go。Bingo， 27秒。虽然我没有进20，但我们还可以进医院，对吧 ？Rotate， 希望我们能进20，而不是进加护病房。28秒，29秒，各位，29秒，我们成功了。现在只要停下来，我们这个记录就生效了。停下来了，各位，我们成功了。你可以看到我们现在把这条路当作跑道吗 ？Realistic, right？ 我们来看看这整趟航班好了，我差点要讲成降落。OK， 我们现在正在把乘客送到方舱医院。OK， 这边收人入住人员的电话，就电子分享录音笔声那边没关系，秘书自由得来必须好珍惜，没人比你看。OK， 拜拜。我们还是来挑战一下速度的极限好了，像我们的协和号。呀，我想这是在挑战医护人员的极限。